哎呀，还是不行。这下雨天又来了一车拖拉机，我们看一下，这几台都是什么车？前面这一台是这个 M1500和这个 M1704，后这两台是 LX1504，也都是这个6缸机。这下雨天卸车是别有一番滋味啊！现在这个雨是越下越大，下得也比较紧。现在这位板车司机开始往后倒车，和我们这个卸车台要相对照。我们看一下，看他几把能倒成。看一下这位师傅的这个技术怎么样？有很多师傅是1、2把就倒成了。看这位师傅这个技术怎么样吧？这个雨天卸车还是有一定难度的。哎呀，这一把不行啊，还需要再往前领一把。这个错的有点多。现在开始到第2把，看看第2把能不能成功。一般来说，这个货车司机他这个技术基本上就是可以了，开这个大挂车都这个高手了。看这个怎么样？只要和我们这个前面这一道线相对照就可以了。这位司机感觉还是不行，再往前领了一把。这是第3把。看这个角度，这次还差不多。哎呀，离近了又不行了，这个错的还是比较多，还需要再往前挪一把。看，现在又发现一个新问题啊，它这个板车还是这个底板车，和我们这卸车台也是不太配套。一会儿后面可能要垫几块这个石块，看行不行。现在这位板车司机再往前领一把，再倒一次。看现在这个雨是越下越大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第4把，看怎么样。哎呀，这个看着又过去了，又太过了，咋回事啊？这还是不行，是不是因为这个雨天这个视线不好啊？再来一把吧，这都第5把了。不行不行，还是不行。倒不好了。现在是第6把，看看这把怎么样。再调整一下这个角度。这次应该差不多。我们看一下，哎呀，这次可以。好嘞，现在这个雨下得有点大，一会儿我们等一下，看这个雨小一点再卸。现在这位司机师傅开始解绳。我们看一下，这车都是拉了多少台车？前面是2台、3台、4台、5台、6台、7台，一共是拉了7台车，满满一板车。我们先看一下后边这个1504，它这个1504都是这个国4车型了，但是这个车也是不需要双酵素。它做的这个柴油机是东方红6缸
高压共轨的一个柴油机，动力是非常强劲。看一下它这个燃油箱，燃油箱前面还是增加了一个贴壁护板，防止这个燃油箱的一个磕碰。再到后面看一下这个后悬挂，它这个悬挂现在都这个快速挂接的，挂接这个农机具是非常方便。然后这个液压输出是带了2组，这个油缸也是中间一个强压油缸，两边2个辅助油缸，这个提升力是非常可靠。现在我们的工作人员开始上去打这卸车，看这个1504，我们现在先不垫这个石块，看能不能开上去。如果这个1504这个小小的钢模的开不上去，这个车就报废了。我们看一下吧。这个后边这个卸车台和这个板车这个高度大概是错了30-40公分。慢慢的往后倒，开始上这个卸车台。有点打滑呀，还有这个雨天，这个轮胎都有点湿。好了，这个后轮已经下了压。现在开始过这个前轮，主要是这个下雨天，这个轮胎有点湿打滑。看这个前轮也是没有问题。好了，第一台也安全下车。现在我们换个师傅卸这个第2台，这个1504。看看这位老师这个技术怎么样？这2台车都是一样的车型，都是这个 LX 1504。看看第2台这个爬坡能力怎么样？有没有这个打滑的现象？还是有点滑，属于这个轮胎和这个板车都这个摩擦力太小了。再倒一把，再试一下。哎呀，还是不行。前面这个4驱没有挂上。我们的工作人员给他安排拉上这个4驱。这个雨天卸车确实是不好卸。看现在用这个4驱怎么样？这个4驱就是有劲呐，2驱车和4驱车在这个时候是充分体现了。好了，这一台1504也顺利下车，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我是农机小魏。喜欢的话点个赞支持一下。